我们来到了现代展台啊，冠军的 WRC 见过吗？这里新鲜的热乎的，这台啊是现代的 i20N WRC 赛车，这边还有两台伊兰德恩的场地赛车。不过最重磅的是，这次现代中国啊已经确定了，我们车版的伊兰特恩会正式的引进国内，当然价格现在暂时还是未知数，大家觉得它卖多少价格合适？我试过这车，性能非常非常牛，甚至可以说是我开过的前驱车里面最好开的一台。其实我挺想看这台伊兰特恩啊刷遍咱们国内的赛道的，看看它到底能排在什么样的成绩。大家多点点赞，让现代中国行动起来。这次 N 系列啊非常高调的来到了上海车展，那边有一台氢燃料混合动力的概念车 N Vision 74，这种复古与现代相互交织的感觉你爱了吗？我们看看里面还有些什么好玩的现代。哎，这台帕里斯蒂看着有些不一样啊，黑白双色拼色的车身，我去，它竟然是个四座的，赶紧上车体验一下。四座版，哇，我询问了一下，这台帕里斯蒂是他们客户个性定制的一台改装车。四座的 SUV 现在可是越来越流行了，你可以看到像这种大电视啊、头等舱座椅，比较尊贵的豪华配置上面一样都不缺。不过这个空间啊对比一些其他的四座 SUV 来说真的不能算非常奢侈，其实是有原因的，后备箱另有乾坤，这就是个性定制 SUV 的好处。你有见过哪台车的后备箱是这样的吗？看到它我想到一句话，男人的衣柜，帕里斯蒂。哇，它像个衣帽间的抽屉一样，它是可以滑动打开的，里面是领带、领结、太阳镜壳，当然我觉得里面如果放一个手表的旅行装也是可以塞得下的。这里可以放两双皮鞋，西装西裤就挂这边。哎呀，感觉自己的想象力又狭隘了，有没有？这个轮圈造型很像迈巴赫 GLS， 有没有？不过还是要提个小小的意见，我发现它没有电吸门，我感觉如果有电吸门的话会更尊贵一些。当然啊，这台车所有的改装都是基于这台帕里斯蒂所打造的。你现在看到这台已经是改款之后更换最新样貌的帕里斯蒂了，前面的进气格栅特别像那种勇士的铠甲，有没有？大家想想，现在还能买到几台 3.5 自吸 V6 全进口的七座大 SUV 了？这台算一个，而且它价格非常实惠，才30万刚出头。我真的是头一次见主驾座椅还带腿托的车。这台帕里斯蒂一坐进来，特别像美国人开的车，有没有？丁老师，你1.9米的身材到现在又要发挥用处了。哇，你让我评这车怎么评呢？就很古典，就是我很喜欢这种古典，就是实体店非常多，关键是大，你知道吗？就像我这种眼神不好的，我就喜欢这种比较大的，你不用找，然后就记住了，就记住了，就上手大概学一下，一两分钟记住在哪里，以后用了一伸手就能摸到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。而这个车配置我觉得也够了，方向盘加热、座椅通风、加热各种都有，基本什么都有，还属于那种经典时代的一种对于实用性的表达方式，只不过就是跟现在的中国车比起来没有那么的炫酷，但是也很好用，大家总有不同的喜好嘛，对吧？这车在美国市场我觉得主要的几个竞争对手啊，汉兰达还有福特的探险者，咱们就对比国内买得到的汉兰达和探险者，这台车优势在哪？我首先觉得整体的做工啊、质感还有它功能的配置是比汉兰达要丰富多了，而且它是 3.5 V6 自吸啊。然后对比探险者呢，探险者呢，长安福特总把精力花在一些花里胡哨的大屏幕上面，其实你要说这些实体件啊什么的，还是这台车会更实用更好用一些，而且空间的灵活度也是这台车要做得更好。哦呦，你看这靠背可以放这么大，可以可以看。现在是这台帕里斯蒂后排我俩的乘坐效果啊，我175，它195，你看其实我们两个坐的都还是相对比较宽松的。这车改款之前我试过一次，感觉后排的座椅稍微有些偏硬，但是改款之后我发现好像把这个问题给改了，而且它靠背角度你看轮条这么躺，小扶手这边是有的，配置座椅通风加热、空调等等什么都有。而且这台帕里斯蒂做特别好的是进入第三排的这个通道特别特别宽，门板上一大一小两个杯架、手机的卡槽，这边储物格，空间灵活性非常高。所以啊，这台帕里斯蒂的优势是啥？是它 3.5 V6 纯进口，空间灵活度特别高，很实用，几乎所有的配置都有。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，咱们之后拿到这台车的试驾车给你们好好试一番。